目前在國際上，在台灣的能見度呢，已經愈來愈懸啊。有民間團體是倡議講，甲咱佇個外國的代表處改做是台灣代表處。也有一寡小黨是認為講，安尼做是會當互外國政府愈來愈清楚咱台灣的法律地位，對一寡國際事務其實攏有幫助。頂一日中華文化總會甲英文名當中的 Chinese 改做台灣，引起社會討論。於是有民團招立委甲小黨共同召開記者會，倡議台灣佇咧外國的台北經濟文化辦事處應當正名做台灣代表處。民團表示，即陣世界攏知影台灣的半導體，知影台灣是民主國家，咱所邀發家己台北自我矮化，應當以台灣的國家地位行向世界。咱離美國有兩個法案。你要通過講，為咱的外館改名做台灣代表處，我希望經過今仔的迄個倡議會當互國際咱的台灣的團體啦，支持者做伙來作為殺一地。有立委指出，美國國會這幾年通過幾項優待法案，反映出美國對台灣主體地位的肯定，強調正名台灣是提升國際辨識度的真重要的一步。嘛有小黨認為，正名台灣會當互外國政府愈通明確辨識台灣機構的法律地位，無論是對咱國民的外國緊急救助、各項國際合作等等，攏通降低外交官解稅的成本，嘛通提升決策的效率。美國已經通過了台灣保證落實法案，甚至川普總統還強調一個誠實地圖條款。換言之，由美國聯邦政府資金所資助的所有的製作的地圖的展示上，不能把台灣跟中國劃在同一個區域。未來台灣在國際的樣貌就應該是踢台灣，而不是踢台北。外館證明不只是為了改招牌而已，它是一場外交體系的整體升級，它是為了法律的清晰，為了國民的安全，更重要的是，我們坐在這邊是為了民主的尊嚴。我們呼籲政府應該要以務實穩健的步伐，跟國際社會展開談判。民團表示，目前台北的名稱已經無法度反映台灣是主權獨立民主國家的事實。這陣全球地緣政治變化真大，因呼籲政府應當把握時機，積極給咱國的外館正名做台灣。記者盧尚如、鄭俊佑台北報道。